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Sam。今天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淘宝的开箱小物。我前2天就是想要玩一些烽火台，所以我们就去淘宝淘了一些小东西回来。那今天总共会开箱哪些东西呢？第一个是这个，玩烽火台一定要有的就是什么防火毯，他们店家最大的。那第二个呢是这个防火手套，我这次买了小型的烽火台。那搬动啊或各方面有时候捡拾一些柴火什么的。都会有一些高温的危险，所以有一个好的一个防温手套也是很方便的。防温手套还可以拿来当什么？当我们的那个杯垫，或当我们的锅垫啊，就是当你临时需要的时候，你可以把它摆着，然后再摆在上面啊，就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锅垫来使用，当隔热保护我们的桌子，特别是木质的桌子。再来呢，这个是周边的一个小桌子，玩烽火台的时候，比如说要放一些小东西啊、夹子啊，或者一些锤子啊、斧头啊，会有一个旁边一个小桌子，最后是真的我们的重头戏，轻便型超薄的，大概不到 A4 大吧，好，超薄的轻便型的一个烽火台。那我们再来玩玩看这个大陆烽火台好不好用？好，那第一个我们先把我们桌面搭起来，我们的这个小桌子、小桌面就只有这么大一个大小。那我们把它展开，然后这边扣上，这边扣上。就可以把它从2边打开了，好，翻过来就是一张小桌子了。说真的，这个桌子蛮轻便、蛮简单的，但是它比较有点不太稳啊。如果地上不稳的话，比较不稳。不过这个桌子本身就没有很高，所以不稳一点还好啊。拿来当放点简单的小东西，我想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防火毯。防火毯呢，来，这是我们的防火布。加上我们垃圾不能乱丢，把它收好，放旁边。这是我们的防火布，看起来2边都是可以使用的。那这个是一张100乘60公分的大小，蛮大的啊。如果说你的烽火台没这么大，其实不用买这么大没有关系。然后他送了一个红色这个收纳袋。那我本来想法就是稍微大一点没关系，一边就放我们的烽火台，一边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放上去，或者说有时候有一些比较热的一些锅子，我就可以直接摆在这个防火垫上啊，就可以当我们另外一个隔热垫，保护我们下面的烤皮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来开我们的重头戏——烽火台。其实这烽火台是淘宝货嘛，就是大概是这样子，它蛮简单的、轻便的。好，这大概分几个部分呢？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支架，好，我们的烽火台支架，这是我们的它附的烤肉架、烤肉网，这个是它的集灰盘，就是有时候如果你没有防火垫的话，下面就放这个集灰盘，可以保护我们的草皮。然后最重要的是我们的这个主要的一个炉面，炉面它其实是2片金属组合而成的。那毕竟是大陆做工啊，这个金属边都还蛮锐利的，手摸起来都有机会有割伤。我昨天在看它的时候就不小心被割了一下啊，所以这个在拿这种大陆的这种便宜的这种炉具的时候，这种薄片的金属还要小心，它还是有割人的风险。好，那我们先把它组装起来。那第一个是我们这个支架，支架呢就这样把它打开、推开，就变成一个立方体，立方体。然后呢，再来是先做我们的这个灰架，把我们的灰架架起来。好，灰架架起来之后呢，把我们这个金属，我们的平面把它架上去。这边有一个圆口，这边有个圆口，先对上去。然后这边压下去，这太高了，重新再一次。这边1半的位置，然后再把它压下去，然后把它推到底。可以看到2边，这边它再靠在中间这个位置，这样就是完成了这一个烽火台的组装。那再来呢，这边就可以放我们的木头啊，然后灰就会往这边掉啊，其实蛮方便的。那再来就是它附的这个是它的烤盘、烤网，不锈钢304的烤网。我买了2个304的烤网，大概使用上就是这样子，可以做烤肉。但是我觉得烤网一个呢太小，2个呢你看不稳，所以我觉得这烤盘可能就是
一个备用，然后一个直接拿来烤，可能会比较适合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他附的烤架，你可以把一些鸡肉啊、鸡翅啊，把它串在里面，或牛排直接串在这边就直接烤。但小心，我觉得距离还是蛮近的，要小心烫伤的问题。就算你没有烤网的话，附2只烤架，你就可以这样子直接把它摆在这边。谢谢小帮手。其实我应该后面会直接拿我们在台湾的3年式的不锈钢，我们台湾自己的烤盘其实就很方便，直接把它摆着，你看多方便又稳固，好用多了哈。我们就不用它的小烤盘，但坏处就是这个大烤盘没办法跟我们的收纳袋放在一起就是了。我们现在是开车旅行的话就比较不影响，反正把烤盘放在底下没有什么太大的使用问题。那另外是这个烤肉架，烤肉架我看网络上有些人使用方法是这样，把它架好之后呢，就可以干嘛？就可以把我们的锅具、炉具放在这边上面做直接做烧烤的动作，也就可以在这边煮水啊、煮汤啊，我觉得还挺方便的。下一期我们再来介绍说烽火台使用起来到底好不好用，然后实际点火的状况是什么样，再介绍给大家看。好，谢谢哦。今天介绍我们的淘宝论小物，这个防火手套、防火毯、烽火旁边的小桌，还有我们的烽火台、轻便烽火台。以上就是我们这次的介绍喽，谢谢，拜拜。